我扔了个5出去，又摸了条5回来。给个8。哎，我为什么摸的比5大一点呢？我摸了个6啊。扔了张方块5，这把是我赢了吧？2队，2队能赢吗？2队有 S。我也是2队，但我2队应该比你大。我2队有 S， 兄弟。我的，哇！又是这个嘎死！我想有3条呢。你怎么每次牌都这么好啊？啊？为什么我的框是蓝色的？好了，拿2块去加啊，老规矩。按 C 交没了，按 C 交没了，兄弟们。交了。抢手交了。谁没有拿完呀？这桌子上还有3块没拿。哎呀，我不要再攻城来攻城去了，他妈这有船长加没，不然一定要攻城。他妈我这个逼的太难受，干。地拉也没了，还是只有5块啊！快找快找，这才5块啊！我去左边守，我去左边蓝帽。6块，还有2块呢。那我就激动了。地拉，厂长是不是没加了吗？接过来了。好，找到了，还有2块。哎，这骨头我要处理掉。你处理呗，你别像心慌一样跟我解释。这边狼我打了，这边狼我打了。还有2个。我先申报一下。哎，这骨头都被谁摸了？我丢海里了。肉给你，我解开了，你拿。我是医生。谢谢你。你不摸你弹药箱，你摸物资干嘛呀？那个我丢了。丢了。不想让他做。给点铁，我去要点铁。在里面，你拿。好的。哇，这个夹子有点恐怖。哎呀。猎人狼啊！猎人铁轨啊！啊，我救你！哇，我听到他丢我夹子，他还没杀到、哦。我刚刚听到那个夹子的声音，我直接跳起来。就开了1枪。他残了。哎、他在旁边，他出来了。猎人是鬼，他打我。猎人是吧？对，猎人铁轨了。为啥这么说呢？啊！他换夹子夹枪手啊！怎么人少？这个夹子我真是错，没想到你摸那个包摸那么快。
猎人死了吗？医生是摸黑。真的，哎，我看你刚摸的那个包，然后我就放夹子，要不然。哇！我差点没了，兄都不弟！用做了啊，我还在求基建怎么搞的。我操！还好你在，兄弟，不然我没了。啊，他尸体在哪里？我扔出去了，他尸体上啥也没有了。好。我给你个武器，他有个武器。OK， 哎，有冰镐就最好了。我刚扔了根针在地上，为了救你。这里3个，哎，这里针筒在这里。来，我给你扎了。好。哇，还好你在啊，不然我就没了。天哪！我在这边到处找那个基建，然后我就看到他拿夹子夹你，我操！哎，我操！我踩到他夹子了，吓死！我还以为另外一只鬼来了。没事，我们回吧。啊，那这把我们单纯推进度吗？不然好像有点难推，那个铁都不见了。这猎人也夹子也太马了吧！我听到他丢东西，我立马跳起来，我天！给我吓尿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再给自己做根针。啊，太可怕了！走吧，咱们回去了。啊。有人呢，好像。没事，听错了吧？竹子饭也能吃啊，我能搞2只蟹。胡子应该是没问题的，因为我没有给他机会摸医生包，我把草药全扔了偷的。好。他一直在右边，他这边熊还在啊，小心。我知道，贴边走。工程不是狼。你搜左边狼洞的煤，还能比我船长回来的更慢。我没有加过煤啊，我没有加过煤。我老实说，我第1天没有回来加过煤，我现在才回来。对呀，要靠到墙了。小心点啊！猎人铁轨啊！出去又那么快，回来的又晚。这个工程啊，枪手医生回来了。这个工程第一下。来，是不是？上不来，兄弟！是不是他妈又来了？他妈又工程来工程去了，是不是又来了？那个干你俩嘞！猎人是狼啊！猎人铁轨啊！猎人铁轨。干啥嘞，刚才？猎人铁了吗？对，铁了。厨房门口有2个皮包，自己要做背包的拿一下。什么东西？要不要我直接给你捅好不好？我直接给你捅，给你来一下好不好？妈的嘞，干！来救一下猎人，救一下猎人！哎他妈，我这边有3个桶啊，我他妈给你，我直接去挂机啊！给你去。我这个啊，对，救我！猎人别救啊！谁救我杀谁啊！猎人是鬼啊！猎人铁轨啊！猎人怎么还不跑呀？没出城来救我！厨师有吃的吗？我给你们吃宠物，兄弟们，救我！我给你们搬煤。不行，我给你们去打大熊，兄弟来救一下！装备拿什么钱呀？他跑了。谁跑了？谢谢兄弟们。我有3个夹子，还有3个子弹。工程第1天没竹子给我个饭，我知道他在哪，我去抓他了。地上。左边那个是谁啊？医生吗？地上。没，医生在工程包是满的，你怎么？哎，真奇怪。工程包确实是满的。左边有一个人。要吃肉的来厨房。你没有1块煤，你包是满的，你没1块煤。我还没有加，我他妈没气他了。加，我可以加，我不再给你抓了，赶紧去加。早上开，身上有3桶煤，我早上就直接开，好不好？敢开？你不用，我现在可以开。我真的是醉了啊！我真的是他妈醉了，我不是啊！我关个门，我自己在里面。工程找机会大团了。我真的在里面搞事表了，好不好？开。开！你在找机会，你知道吧？哎，你快点！跑了！抓不了钱，不要说了，他直接跑了。谁？工程吗？
骗了我个头！我操！靠，工程又是鬼，我就知道他有问题，又在装，又是他。妈的，骗了我个头！我就知道他鬼鬼祟祟的，你知道吧？哪有工程这么晚？笑死我了！这里有一块肉哎，哦。我手比较长，他可能会继续回传。物资啊！给你个肉吃。哎，这个医生包医生摸吧，还是你们来摸？你们2只鬼都出来了，你们拿吧。我有5个鸦片筋的。我想要推熊，我看到他了，右边那个。有点尴尬啊，我有点难推啊，这把。我靠，我要回来。工程，小心点，工程登船啊！这工程3个大药桶。我们赶紧推进度去那边吧，不然这熊推的太危险了。抢下谁？我跟牧师。找哈上船。船在哪里啊？这工程船呢？这3个大药桶炸不了，太难受了。我们要赶紧推，那个煤它又在烧了。有饭吗？有饭吗？厨子没在，你厨房看一下吧，反正领导都出来了。好，啥都没。我让他登船就可以了，他在船外面炸的无所谓。OK， 误上了。这工程太难受了。煤太难我们。怀开着3个大，领航你赶紧出去找煤啊，跑得快。我跟他去吧，我跟他去吧，我有枪。OK。哎，你有煤？没有，我烧一点木头，看他会不会开雾。里面拿过了吗？我这个熊他妈的看这个船，确实太尴尬了。赶紧找煤回来。赶紧回去。哇，煤炭都被他浪费掉了。我回来了。OK。有饭吗？有饭吗？去拿，反正迷茫了。啊。厨房没关，自己去拿就行。OK。还有人在船上吗？我刚看到2只狼人吧。哇！船上有人吗？有。我在下面。
我加一块煤吗？还是先放里面？先放在旁边吧。他们回来一起加。前面那个应该是牧师。别进那个洞了，那个洞没东西了。OK。东西被耗太快了。呀，怎么都没人找煤啊！我操，这煤这船太靠后了。煤都被养了。哎呦我操！来，我把灯给我。有东西烧吗？木头多捡一点啊，可能要靠烧木头了。我这里有4块煤，我找了4块煤回来。先推吧，先回去开吧，早上。你们捡点木板，捡点木板。嗯，我现在身上10几块。哎，这是谁？顶上你很懵逼啊！找了没吗？我操！太难找了。右边呀，右边201呀！我操，我都在那里找了，你们没人去。你拿了吗？我拿了4块。还有吗？没了，我就拿了4块，时间不够了。不是，我说那个右2里面还有吗？右边应该还有的，应该还有的。OK， 等下我跟早上我们一起去搬，然后再推熊。哇，有人被叫了。开狼了。哎，我来。我有发子弹了，扔工作台了。我觉得要晚上开，不然等早上开没什么时间。我先背着他那个。哦，你。来给我个登录吧，我操！求下查，740有4块铁，740有4块铁，740的柜子里。先修船，别加煤。好。哎，谁来上来踢一下？兄弟们，猎人没命了，他被我杀了。啊。猎人死了是吗？对他没命了。有废铁吗？谁上来？740有，谁上来替我开一下？我要死了，船长要死了。我来开。在哪儿？我在开船呀。我来开。直开吗？直开了。我帮你看一下前面，都行。我寒冷度够的。懵，你全程懵逼，什么状态还去找人狼杀找煤？我操！厨子放在桌吗？自己拿，跟上把一样啊。反正明狼就直接在厨房里面。啊，开完了。修船，740有4块铁的。我拿了，工作台有，现在在工作台了。好。先修船。我好像有密码。我们还要上山呢，赶紧推船。密码看一下。第一个是6啊。要有洞吗 ？OK。前3位都输好了，700只还有一个。饿的自己到厨房里拿，都是盾人。OK。哎，船长，煤是在左边还是右边来着？右边，船右。2-1呢。最后一位是1啊，还差2位。我看一下啊。再出去一天。哇，我没密码。再出去一天有了。没事，他就1匹狼了，1匹狼我们好赢得很。我有3个夹子。你确定把他杀死了，还是把他打成什么样？打在躺地上？你要问医生。应该是打死，他躺地上。我就怕他。你们前面左边的廊道去了吧？这工程3个桶的啊。他怀里3个。有一个人看家就行。找人看船，我们2个有武器的去就好了。我现在有3个夹子，然后6发子弹。找人看船，我怕他回去炸。这工程没有战斗力的，没什么战斗力。我就怕他炸船。对，炸船。船上没人是吗？应该没有。
这最后一天了吗？最后两天了吗？没有，玩一天了。有多拿一位密码吗？如果有的话，直接。没有煤就拿点木板。啊，我有。你有位置带木板吗？哎，工程好像在上面，我操，那个快狼掉了。我上不去。不要上去，上去太浪费时间。嗯。你只把自己的煤收了。我看一下这边煤拿了没？这个拿了吗？这个拿了，往前面那个车，那前面那个煤。OK。枪手往前走吧，那个煤车给我。那个冰川脚下还有个煤车的。好。把那个收了，我得把这里的收了，我回去开船。密码来了，可以。好，可以拿枪柜了。3-2，要出我们家要人炸船，要回去。再铁回去，再铁和木板。好，我找一下。人炸船了。还有3个桶啊，至少3个桶。我带满了，我5个铁带满了，再带点木。我这里只有1个废铁。哦，没东西可以丢，好尴尬啊。打中了！就船了，你追不到他了。在木板里哈，把沿路的木板收一下，我5块铁。把沿路木板收一下。我给他扎毒针了，嘿嘿，我解药想不到吧？我起飞了，去死啦！这边煤炭还在吗？没有了，我摸着，我去杀神了。我跟你，我要子弹。船他们应该是很行。我有3个夹子。他在前面，那是工程吗？不是，医生。哦，厨子讲错了。在前面看到没有？哪里？哦，看到了。快点，把他打死，快点，我不死了，快点。OK，把他杀，快，来不及，我要吐死了，快点。谢谢。你回去修一下吧，把钉子跟木板带回去，我们直接推那个啦，推熊。你身上有针吗？哦，我有3个，我没针。你有多少箭矢？可以的。我有18根。OK， 应该够了。我还有20块木板可以丢他。我1个人都够的。我就怕传承了。我开始，别急。一头熊不用夹的。你开，然后我就。我捡点石头做引火。往上一点盖引火好不好？你那个温暖度还行吗？有2/3。OK， 那我再往上一点。杀了他再烤火吧。啊。
那我先捡点石头。你先放夹子，然后我开它。我先放。好，行。你现在这里等我。他的夹子不要离太近啊。我引他，嗯。我在砸石头 ，OK。我靠，石头，我要拿石头。石头不会在他身上，我有石头。我先上去了。那直接去上面盖。我血量满的，完了，这船是不是修不起来啊？不知道。如果修不起来，就真的没了。待会儿我把这边煤运回去。烤一下。我烤。哇！我在门口见了2个，烤一下我就进去搬了。哦。还是我先回去？你身上有废铁之类的吗？哦，没有，我身上只有木把，而且只有1个了。门口那边有物资箱嘛，好像。好，我暖一下就回去。我怕我一个人搬会。哎，没事，可以，不用回去了。我陪你。OK。咱俩一起。OK。哇，我真的很怕他们那边修不起来，还好修起来了。来，我给你2个钥匙，你去把前面宝箱给开了。万一能开到桶子，你去挖煤吧，你就偏挖煤。哦。有。运气真好。有1桶，我再开一个看看，刚好装好1桶煤了。这个是不是要铲子啊？对啊，要铲子，这个不行。对，那个要铲子。算了，我有1桶煤。好像就一个，扔了吧。把别的乱七八糟的东西不要的就扔了，然后挖点煤。最后1天了。是你们把那人打死的吗？对啊。没有啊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拿木板。我想问一下，猎人第2次怎么死啊？怎么会有死那么快啊？猎人第2次，没打过。他想偷袭我，然后被嘎了，直接被干了。哎，工程来了，兄弟。他弃暗投明了，他说。弃暗投明。没了，我放弃了，我放弃了。我身上有7颗煤啊。这身上的煤都拿了是吧？
应该还有一箱，不过应该我还有20块木板啊，应该够了吧？我可以去拿一点，再去拿。拿一点木板应该就够烧出去。山上还有煤吗？刚才是谁说有解毒剂的？你们身上几块煤？我身上有7块，还有20块木板。那个就很尴尬，我发现我身上工程怎么跑出来了呀？我放弃了，我放弃了，我放弃了。够了，看7块的话，我这是就。哎，你放弃，不要一直跟着我啊！闭嘴了！干你！小看，看血了！啊！我要不要闭嘴？我闭嘴啊！干你老母了！哎，开玩笑，干你卖照灯来！死光头！头别三法！啊！不追你，傻逼！哎，这个安全的。What's up, baby? Dickhead, darling. 点位。不对劲，完了，好像要冷死了我们。感觉这把没了，这样也得输哦。哇，不是吧，兄弟？快开啊，兄弟！我撑不住了。点火开船了，点火怎么没人开啊？我开了，我刚在回暖度啊，我刚快死了。你直接吃炖肉回暖。啊，你送过来给我，你送过来给我，我直接继续开。加一下煤吧，我加一下煤。我5块煤应该够了吧？你们身上几块啊？我怕太冷了，你知道吗？有那个油的话，现在是满的，够了。做一下灯，做一下灯。那个灯要先做。继续开，我给你吃炖肉回暖度。啊！地上2个直接吃。给船长开吧。我操！船长，来了！船长够暖吗？还有个炖肉。来了，够暖，快！给你一个。这里有个炖肉。直接吃吧，炖肉管够。你放我屁股，放了，地上。OK。我操！地上4个，你们赶紧吃暖，赶紧船长是取下暖，待会。还有那个灯吗？做一下那个灯，油灯。没铁了，有铁吗？没有动物油皮。有人有油，这里有油，但是没铁啊。没废铁吗？没。我有，你们过来，哎，你给我。我这里还有个油，可以给废铁。来，我给你。我在做灯。谁要铁？我。枪手。地上还有。OK。哎，这个灯你先给它取暖，我丢这里。够开了。OK， 撞到了。哦。没事，我来给你。我还有上身的，太温暖了。
太暖了吧？这样还有2个盾肉，太暖了，太暖了，暖暖的很。哎，可以啊，这没在扣，真的，太牛逼了！哦，完了，回不上，开始扣了。哎，开始扣了，开始扣了，不过没问题了，还有2个盾肉。哎 ，nice 啊！